还没开始。众弟子听令，有妖物混入结界之内，就在你们之中。一炷香内，将妖物找出并击败者，视为考核通过。考核开始。 够了，考题要求只是要击败他。你这这些妖物凶残成性，你若对他行善，便是对自己人行凶。 怪已除，学生阿西，请问能否晋级？香怎么还在烧啊？难道我们中间还有妖物？好一招苦肉计，妖怪就是他。若非如此，方才为何那妖物非要寻你攻击？你又为何替他求情？你血口喷人！废话少说。 本这种小伎俩，本小姐六岁就学会了。陆离，你怎么进来的？我有腿，我当然是走进来的。我看你好像被当成考题了，所以我呢，可不是空手来的。机会来了，快去找他！不行，我害怕。 你还是找别人吧。嗯，你不行，不行，什么不行？他、啊，你刚才行，怎么现在不行看，看这儿、啊。哦，你这毯子就是用来跟姑娘打架的。我看你刚才那一下不挺行的吗？试试。嗯，你小瞧谁呢？ 树枝画妖怪，哇，厉害呀、啊！行啊，我说不小心一挥他就死了。其实五阳侯所考验的是克服恐惧和战胜妖物的强大勇气。如果没有的话，就算你再强大，也不会是他们想要的。懂了吗？嗯。欢迎大家来到五阳侯府。这位是我们五阳侯府的大师姐白凤。诸位刚才的表现，我们都看在眼里。 稍后通过这一轮考核的弟子，都将得到一张金花帖，可进入下一轮考核。<laughs> <laughs> 我第二轮了，我第二轮了！收收收收！大哥，我刚刚看你咻一下就飞过来你有空教教我呗。加薪了一百两，加薪了三百两。哎，大哥，我叫王姐，你呢？ 我叫陆离，幸会。<laughs> 没有金花铁的弟子也不要气馁，武阳侯府永远欢迎有志于平妖未到的弟子们。但前提是要靠自己的实力，不是凭着运气就能进，在他人帮忙下过关的。是他，不作数。这个柳梢作弊。 这位是我武阳侯府的大师兄杜明冲，往年入学弟子的选拔都是由他来定夺的。杜师兄此次前来，是否另有安排？他刚才是得了你的帮助才过关的吗？杜师兄，方才我不过是从旁提点，最终仍是他自己完成的。凭你也配叫我一声师兄？ 我还以为入得侯府就是同门呢，原来侯府也分等级，不像武阳侯所说众人平等，那是陆离越界了。你这绕着弯子拿主上的话来压我，那就让我来看看你的本事吧。哎呀！啊！杜师兄，你是府里的大师兄，何必跟他一个新人计较呢？再说，府中选拔森严，若无天赋，怎么可能进入下一轮试炼啊？啊！ 啊！我的屁股，我这金花帖都已经发出去了。都是兄，卖我一个人情可好？白凤师妹既然开口了，我,我自然是要给白凤师妹一个面子。至于后续留不留得下来，就看他们自己的本事了。柳少师妹，谢谢师姐。拿到金花帖的弟子们，随我去月雨厅集合吧。